个后面的环境完全不一样。是。那个等一下有机会我再体现，但是先集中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这个手工艺的问题。我刚才提出的这个三角形，你拿这个出来是非常好的。那么究竟它这个 master 是不单是工艺品了，是艺术品。艺术品是单一的，中间那一块儿，事实上你是希望把它变成一个从用械计的办法，把它结合那个工艺，这个工艺可以是半机械化，加上一些手工的东西，变成它的价钱不会说是这个天价，是可以 affordable， 可以承担得起的，但它也不至于变成一个完全机械的商品。这个是最下面的一层，就是这个商品。但是对所有的少数民族来说，这个我们一般的工艺品对他们来说是他们的日常生活的用品，他们平常就是用这些东西，只不过有一些人他们这个手比较巧，然后他们弄出来之后，哎，这个弄得很好。但千万要记住，在他们的少数民族在以前的一个时间里面，他们很想说，哦，有一个人专门是染布的，有一个人专门是做哪个器具，不是，他们只有一个，主要是生产，他要种田，养活季节，这是最主要的工作。有空了，我就做很多其他的东西。这是工艺品本来它出现的这个背景是这样的。现在我们这个科技越来越发达，我们有空的时间越来越多所以他们可以慢慢有分工了，有这样子。但是最初来说，他们全都是自己做的。是。好了，那么我的问题就是说，刚才提出来这个 indigo 蓝靛，这个非常好的一个题目。刚才很多提到爱马仕 Hermes 到了我们那边，到了我们村子里面找我们，他们希望能够做一些时装的系列，他们很想把那个中国的元素把它放进去。那么有几个非常有名的、国际有名的年轻的时装设计师，他们是有一些是华人的背景，尽管他不会说那个国语来已经但他们就希望能够把这些东西带进去。他们一看就立刻把那个少数民族的一些，特别是苗族这些他们把这些东西放进去，然后他们就过来找我，他们一个题目，我要做这个械计，最起码我要有这个布料这个面料怎么办呢？这个面料我们一定要用手工来做，然后按照他们的械计，把原来的元素，把它有创造的，把它混在一块来做成一个好东西。这个就牵涉到刚才那个几层的这个关系了。南滇少数民族有特殊的地方，特别是贵州，因为它不是单30、50年前这个生活保留下来，不是，他们是600年前的东西把它保留下来。因为贵州少数民族，贵州是中国最晚建省的一个省份，是明朝明初建省的。那个时候汉人开始进去，把明初的很多这个手工艺，全部留在那个寨子里面，那些少数民族的那些村里面，所以它就变成了一个时间廊，把所有的东西600年前的很多东西锁在那个地方。所以刚才你说的那个在日治时候台湾出这个南滇，